现在我教大家怎么安装蜘蛛池。首先装好宝塔，宝塔应该大家都会安装。然后呢，就是添加站点。这个站点我们玉米就是填 IP 啊，玉米就是填 IP。因为我这里之前已经搭建了一个站点，所以我用另外一个 IP。这个 IP 就是用你服务器的 IP 啊。然后这个版本，这个 PHP 的版本必须要选择 7.2 啊，因为这个程序它最兼容的就是 PHP 7.2，不能用其他的版本啊。然后提交，提交之后要设置这个伪静态。这个伪静态在哪里呢？啊，我会发给你的啊，你把我发给你的啊这些东西啊，伪静态，我一般在 QQ 上面或者是飞机上面都会发给你的。把这个伪静态复制，你要从最后面往前面复制，因为每一行代码的前面它有一个空格，所以你不能前面往后面，你要从最后面往前面复制，然后粘贴到这里，保存啊，这一步是必须要操作啊。然后进入根目录啊，你添加站点之后，默认它会自动生成这4个文件，这4个文件不能删除啊，你一旦删除了的话，它就会导致安装不成功啊。那么上传我发给你的这个小旋风蜘蛛池的这个程序。好的，第一步解压，解压完成之后，你要设置这个 TEMP 这个目录的权限，打上775，然后确定，然后点击这个目录进去，再全选，再选择权限，直接确定啊。这里要设置3步啊，然后点击这个电头进去，再全选，再权限，再确定。这个地方要设置3个地方啊，然后就是访问这个后台，这个后台的文件名称是啊，这里啊，复制这个名字，然后放到这个 AP 的后面，然后再回车。哦，不对，因为刚刚我们这里用的是这个 AP203，尾数是203，那么你要用啊，因为我是用我自己的服务器录制的视频，这个 IP 你要选择你自己的 IP 啊，你自己服务器的 IP。这个密码是默认的密码啊，默认的密码啊，这个默认的密码是ADMIN，密码是1234556，然后验证码8BF9啊，这个要授权啊，把我给你的这个小旋风蜘蛛池这个压缩包下面有一个授权码、注册码，然后复制、粘贴、提交授权就可以了啊。这里点击不带提示就可以了。安装完成之后，下面有一个，在这个 TEMP 目录下面有一个这个配置的一个压缩包，你要解压一下啊。然后就是位链设置，这里要开启，这里选择60啊。小旋风的程序就安装好了，其他的地方都是默认啊，兄弟们，其他地方就是默认。现在我们接下来就只要放这个域名，放这个蜘蛛池的域名啊，必须要找我购买这个
百度接口玉米599元一个，100个起拿。为什么要100个呢？因为这个我也是从其他渠道拿过来的，渠道那边必须100个起拿所以说要想达到最好的效果，必须盒子里面有蜘蛛，否则不会收录没有排名。百度接口玉米599块钱一个，100个起拿啊！因为这个我也是从其他渠道拿过来的我只是帮你代购一下啊，这个钱呢不是给我，必须100个起拿啊！要想达到最好的效果，必须池子里面有蜘蛛，蜘蛛必须要达到一定的量，100万级别的量啊，必须100万级别的量才会收录。怎么说呢？搞池子没得几个 W 搞不起来这个要找我朋友圈里面，微信朋友圈里面都有发布的这个不是说什么我强制你购买这个是必须要放这种百度接口玉米，你才会有蜘蛛的。有的客户他可能他说他自己有玉米，你自己有玉米，他不来蜘蛛他没有蜘蛛是没有用的。哪怕你就是买那些便宜的，你买1万个，买10万个，你放到里面，它也没有蜘蛛其他地方都是默认的其他地方像这些东西都是默认的就可以了。说白了就是只要设置一下这个外链设置开启然后这里改为60，其他地方都优化好的，你只要放玉米就可以了。到时候我会告诉你，玉米购买之后，我会告诉你怎么去设置这个百度来蜘蛛的这个接口，怎么去优化，怎么去设置购买玉米之后这是一个最核心的一个地方怎么去优化，怎么去绑定这个域名的这个接口。好了，这个小旋风蜘蛛池的这个怎么去安装，怎么优化，放什么样的域名，这个教程呢就讲到这里。有什么不懂的私下再联系。